来，听友赖笑话。哎，这位感官是阿忠，甲咱提供的笑话，感谢你，谢谢阿忠哈。这阿忠在讲呢，昨透早伊一个朋友呢感冒啊，酷嗽，甲伊讲话时酷嗽，安尼就对，嗽甲会哭鸡袂分血，哦，安尼就对啊，安尼嗽甲安尼就对啊。啊，因朋友就讲吼，我嗽干咧，毋知要安尼啦。阿总讲啊，我遮呢吼，有一贴足好用的这个啊做吼产品啊，专门伫食嗽的，调理介绍的。来，我摕互你食，摕转去食呢吼，这嗽症呢吼，马上就好啊，安尼就对啊啦吼。哦，因这个朋友讲好啊，无我食看卖啊呢，我实在是嗽甲。嗽甲用要撑袂掉安尼啦吼，阿总呢就摕即个嗽药啊，互伊食，结果安怎靠腰伊摕毋着伊啦。本来是要摕一罐治嗽的，结果呢吼，伊煞摕着迄个落屎药啊、下药粉啊，落屎药粉就对，伊嘛毋知啦。结果呢吼，等到呢因朋友摕转去食了，阿总讲奇怪，我治嗽散哪会伫阮兜？我迄罐呢吼，便秘食便秘的落屎药啊，他会无伊啊。啊是啊，代志大条咯，来安怎你知无吼？第二天中昼的时阵呢吼，因为阿总知影讲因朋友摕毋着，因朋友食毋着，食着落屎药啊，毋是食着落屎药啊，甲治嗽药啊是两种安尼，无共款安尼吼。结果呢，阿总呢赶紧敲电话甲因朋友问讲，你即马你药啊食落啊未？啊食落了安怎下？食落了安怎下？因即个朋友讲。真正足有效啊！足有效，我甲你讲，我本来是嗽甲咧吼，拢站袂掉啊，嗽甲会哭鸡袂分血，但是自从食你的药啊了后呢吼，安怎你知无？嗽一个就规屁，嗽一个就规步的，哦，害我即马拢毋敢嗽。我靠！扫一个就规皮，扫一个就规步的安尼，噗安尼哦，遐受过哦，我都唔敢扫，你知无？耍好气啊！足有效的安尼。喂，听众朋友啊，你唔通去摕落屎药啊，摕来治嗽症啊？迄是讲笑的啊，无可能遮有效吼。我甲你讲，你若摕落屎药啊，摕来治即个嗽症，我甲你讲，你无通像即个人讲扫一个就规皮。我甲你讲，你怎规工固伫便所内底吼？扫一个就冲水，扫一个就冲水安尼，我讲哦。好笑无吼？这笑话拢过紧过的，才会遮好笑，你知影无？无哪有可能大家笑话拢遮好笑吼？谢谢咱的阿忠，感谢你，听友赖笑话。